这是太阳系中最遥远的行星——海王星，远在木星、土星和天王星之外，人类仅仅只探访过一次。海王星是历史上第一个通过纯数学方式发现的行星。法国天文学家乌尔班·勒维里耶通过数学推理预测出，在天王星轨道之外隐藏着一颗尚未发现的大行星，不仅计算出了它的位置，还估算了它的质量。1846年，这颗距离太阳第8远的行星被预测观测，并最终确认存在。海王星距离地球约45亿公里，远得用肉眼根本无法看见。多年来，随着望远镜的不断进步，海王星早已不再只是天上一点模糊的蓝色。如今我们能欣赏到这颗遥远冰巨星的几乎全部风貌。但早在50多年前，一艘著名的太空探测器发射升空，为我们带来了迄今为止最清晰的海王星影像。1977年8月，旅行者2号开启了它的太阳系壮阔之旅，成为唯一造访4颗外行星的探测器。它在1989年抵达海王星，历时12年，前所未有地捕捉到了这颗神秘冰巨星的面貌。它展示了一个被青绿色与古蓝色云带包裹的世界，如同木星的蓝色兄弟。一个巨大的板颜色风暴在其大气中咆哮，被命名为大黑斑。旅行者2号还发现了4条此前未知的行星环和6颗新卫星。凭借旅行者2号传回的数据，加上哈勃望远镜等观测结果，以及人类在木星、土星等类似巨行星上的经验，科学家们得以相对深入地了解这颗遥远黑暗冰巨星的内部结构。然而，海王星仍然是太阳系中探索最少的天体之一，依旧保留着许多未解之谜。这颗巨大的行星直径约是地球的4倍，随着深入其大气层，气体被越来越强烈地压缩，压力和温度持续上升，最终接近核心处，形成一个令人难以想象的地狱般环境。海王星的内部可分为3个主要层级：大气层、地幔和核心。尽管这些层之间的界限非常模糊，但每一层之间的距离都极为广阔。我们所能观测到的外层是海王星浓厚的大气层，主要由氢和氦组成，夹杂着微量甲烷。正是甲烷赋予了海王星那种深邃的古蓝色调，因为它吸收红光，将蓝光反射回太空。天王星的蓝色大气也是同样原因，但海王星的蓝色更为鲜艳。科学家推测，可能是某种尚未知的大气化学反应造成的。海王星大气层内极其寒冷，温度低至零下214度，但这比人们预期的要温暖得多，说明海王星像其他巨行星一样，有内部能量来源，在这层旋转混乱的气体中，记录下了太阳系中最快的风速。这些冰冷的云层移动速度比地球上记录过的最强风力还要快5倍，它们强大到足以突破鹰杖。这些浓密且剧烈的云层遮蔽了海王星的内部结构，可能向下延伸至10%到20%的深度。随着大气不断深入，压力和温度持续升高，最终被认为会压缩成太阳系中最奇特的海洋之一。不过，这种奇特的海洋并不像地球上的海洋那样有清晰边界，而是从气体逐渐过渡为液体。你可以想象自己沉入越来越浓密、越来越湿润的雾气中，最终仿佛在一片无底的液体中游动。这个庞大的半流体海洋就是海王星的地幔，由高压下的水、甲烷和氨组成的冰所构成。不过，这并不是我们熟悉的冰。在这个黑暗区域中，温度可能高达数千摄氏度。在地球上，元素一般处于固态、液态或气态之一，但它们的状态取决于外部环境，如温度与压力。而在海王星地幔深处，环境极端到使水、甲烷和氨这些冰变为炽热而致密的流体。也正是在这种不可思议的环境下，这片超高温海洋没有被蒸发掉，而是被封锁在厚重而混沌的大气层之下。这一深层灼热的区域被认为是海王星表面强风的来源，也可能正是它那异常强烈、倾斜磁场的生成之地。在这个区域内，甲烷分子可能被高压击碎，碳原子则可能凝结成钻石般的晶体，如冰雹般在地幔中降落。实验室的超高压实验也表明，在地幔底部可能存在一层液态碳，其中漂浮着钻石块，被称作钻石冰山。这种钻石洋的旋转也可能扰乱海王星的磁场，解释了为何它的磁极如此偏斜的长期谜题。在海王星的最中心，暴风般的气体层、超热的导电液体洋以及可能存在的钻石层之下，
存在着一个核心，但与似乎拥有一个弥散或模糊核心的木星不同。天文学家们相信海王星的核心很可能是固态的，这个核心大约是地球体积的 1.5 倍，由水冰和硅酸盐岩石组成，在整颗行星的重压之下被彻底压缩。当年旅行者2号飞掠海王星时，展现出一个令人着迷的世界，值得进一步探索。然而，旅行者2号也是至今唯一造访这颗奇异行星的探测器，因此海王星仍保有大量未知。幸运的是，詹姆斯韦布空间望远镜已经发射，虽然它不会亲自飞往海王星，但它拥有解锁这颗冰矩形部分奥秘的能力，特别是在大气层方面将带来全新视角。因此，尽管科学家们对海王星云层之下发生的事情已有较好的认识，但在我们完全理解这个难以想象的奇异环境之前，仍有许多奥秘等待我们去发现。感谢大家的收看，让我们下期再见。